that warning. Now you got me feeling so foreign. Every time, baby, you walk by, it's like you know that I want it. Do anything for it, but you're in public ignoring. Oh my my, baby, tell me why you like. 要上去了，要上去了。Playing with my head all the time. Won't you make up your mind? We can stay, babe. Between just friends and lovers, gray space. I want your loving color. On your leading, all I need it every night. 老公请喝茶。好。幸幸福福呀，开开心心甜甜蜜蜜哦。老婆，从今天开始，我们再好好的在一起喽。我们永远开开心心。好。好，互相照顾。好。白头到老。我的印象中，他从小就比较有个性。从小他做事情就是比较自主，比较独立，也比较不需要长辈来操心。所以前几年他想到澳门去上班的时候，可以说我完全不担心，到那边可以让你更成长，我想对你人生是一个很大的转变。有一天我们是家族聚餐，他突然出现，我也觉得有点讶异，不过可能是一种缘分。我第一次见面我就觉得这个孩子蛮乖巧的。叔叔，不要乱叫爸爸。被领子拉好吗？不要乱叫爸爸。前面，他前面，笑一下，有人笑一下。一个人的成功或是说可不可靠，就在于他有没有责任。最主要他要有责任，然后疼惜你，那么我就觉得很欣慰。这一张是嘉欣小时候爸爸妈妈带他到公园玩，那时候还是一个爱哭的小女孩，那常常会把这些照片拿出来看一看他们小时候的模样。哦，这一张是妈妈。因为刚才在那个祭祖的时候，我也跟妈妈讲了一些话。通常我每天早上，我都会跟老婆讲一些话。我跟她讲，你我会好好照顾。哦，然后大家都很感激你对家庭的贡献，大家都很想念你。那么大家都很爱你，所以我刚才跟妈妈讲说，嘉欣选择了一个她理想中的伴侣。老公，人生很长。很高兴这辈子有你陪着我，能够和懂自己和了解自己的人一辈子过生活，我觉得是最浪漫的事情。准备好，我们现场的朋友们，在这个重要的时刻，准备好你最热情的双手。我最疼惜的小女儿，你今天找到一个好的归宿，爸爸
希望你以后家庭美满，永远快乐。在我们交往开始到决定结婚，我们一直都有12字真言，真心不骗，说到做到，不离不弃，是永远一直的承诺。谢谢你来到我的身边，让我变成一个懂爱的人。老公，谢谢你，我爱你。